花式调解的课程，即马已经唔是餐饮专科学生的专利哦。彰化建国科技大学学生社团利用这课后的时间练习，参加2019年红来杯全国调酒大赛，唔呐拍败传统的餐饮名校，佫开始赢过花式调酒的国手，以优秀的成绩摕到第二名。扮演电影的角色，花式调酒唔呐爱有厉害技术，服装打扮也爱有吸引力。为什么要办这个呀？因为它需要比赛，需要有整体，需要有剧情，才去能去带动到我们调酒的节奏。对。所以您说，就是说现在的花式调酒跟过去最大的不一样是？之前的话，通常都是比较，就是会比较穿的比较像传统这样，然后现在的话就是变得比较活泼一点。这大学二年级学生庄家豪是今年全国花式调酒比赛亚军得主。靠着不断的练习，打败传统的餐饮学校选手，得令国家培训的国手也输伊。就是你要去学更新的招，就是更多东西很多的时候，你要去想办法说要怎么样去接到这些东西，要怎么去接，然后接得好，接得好看，这才是最难的地方。那遇到挫折怎么办？遇到挫折就是努力的去克服，不可以说就是太难，所以就把它放弃掉，不可以。建国科大观光系主任表示，学校伫课程安排上虽然有饮料调制这门课，但是这群学生家己组社团，牺牲休困时间练习，才有今日的成果。这几位同学，然后是我们这边的优秀的一个社团的一个干部，然后他们从平常的练习里面，就希望有一个舞台可以展现。然后在这个舞台里面，他也带给我们很多的成果跟支持，然后希望未来里面他们可以多多加油。我们平常怎么样训练啊？那在平常的话，我们都提供这么棒的一个调酒教室，然后所有的器材由社团、由我们系学会来支持。事实上，这群学生那在花式调酒比赛取得好成绩，传统的调酒和咖啡拉花等也都有真杰出的表现。中华新闻张世良，中华采访报道。